没进来的请跟我讲一声。哦，对，我们再重复一次，在开始之前哈，因为中研院要求我们这边不能够吃任何东西，不能够喝任何东西。如果你需要喝水的话，请到外面去。好，那在这边要很小心保护这个场地，因为毕竟也是国家花大钱维护的，我们也应该保障一下我们的税金。那I'd like to announce that today in this conference room, we are not allowed to have any food nor drink. If you need to drink anything, please go outside, and there are water springs, and you can have it. But just do not have anything. Do not have anything. Well, do not have anything here in this room. Thank you.OK， 好，那我们第一次的PyCon Taiwan就在现在要开始了。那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 conference， Welcome to PyCon Taiwan。那我相信大家对于来参加这 conference 应该都非常的兴奋，非常非常感谢我们所有朋友对这一次年会热烈的支持。那我相信大家都是非常非常喜欢 Python， 因为我们虽然今年年会我们第一次办，那收费老实说并不便宜，可是我们还是把我们所设定的250个人的人数上限给达到了。老实说，我觉得非常的厉害。好，那可见得我们真的是非常希望能够在台湾有这样子的一个 Python Conference。我们这边要特别谢谢我们的赞助商，我要谢谢欧苏贝，要谢谢东南文化基金会。好，然后我们要谢谢WinWare、Mozilla Taiwan、活力药师网，还有陈吉达先生。另外，我们还有一些个人的赞助者那包括了 Holman、Kisses， 然后还有小猪、N Cycle、魏德仁先生，还有蔡衍龙先生。因为有各位参加者，还有各位赞助商的支持哈，我们才能够把大家聚在这边，然后让我们能够一起享受这样子的 conference。那我相信。很多人大概都会有这样子的想法，那就是好像平常不是很容易能够遇到写 Python 的人，好像有一个感觉，就是写 Python 的人不晓得是不是都躲在家里面，然后就在家里面写程式。好，我觉得说不定有可能就是这个样子，因为我自己觉得写 Python 的时候，我觉得这个程式语言工具非常的好用，而且非常的容易上手，它容易到一个程度会让我有点感觉好像特别跑去跟人家介绍这个工具有点不好意思，因为它实在蛮容易上手的。那好像不需要任何介绍，大家就应该跑来用这样子的感觉。说不定这是为什么我们会一直拖到2012，现在我们才会办一个把大家聚在一起的 conference， 也不一定。不过我觉得我们其实上是很需要有大家聚在一起分享，然后彼此交流这样子的机会。因为有彼此的交流，我们才能够很有效率、很快速的能够发展一些想法，而这些想法通常都是我们自己一个人在想、在做的时候很不容易发展或者是想出来的。那我们今天聚集了200多个 Python programmer 在这边，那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机会，让我们可以彼此发展一些想法，然后把自己有兴趣的或者是想要知道的东西讲出来或是问出来，然后让我们能够一起脑力激荡，能够来增进我们对技术的认识，甚至是增进技术的本身。所以我希望我们很高兴有这样子的机会，我们能够在这边一起来听很多的技术资讯，然后彼此来沟通。因为你毕竟不是很有机会没事就会遇到250个 Python programmer 在一起，然后你今天跟你讲property， 跟你讲 get attribute， 这边人都会知道，但是你在你的办公室或者在你的学校，这种事情很可能是不会发生的。希望大家能够把握这个机会，不管是在 technical talk 里面多发问，或者是你在走廊遇到的人多讲话，或者是你在我们晚上的 BOF 里面多多的跟大家分享，来参加这样的活动。我相信在我们这样彼此的互动里面，我们可以产生出非常非常漂亮的火花。那所有参加的人
都会非常享受这样子的时间。那么，我非常还是要非常感谢，好，非常感谢大家的参加。